哎，给你们吗？是的，因为就是我们医院跟那个厂商合作，就是比较像比较不方便，就没有真的是需要的。然后这是妈妈是我们自己的家里的中医，自己医生。哦，有，我就跟你这个。这个读起来，医院自己做的有笔记本。哎呀，都感动了，对啊，这医院感谢你。哎呀，真是感动了，我这个应该做一本的。做一本，做一本。哎呀，谢谢。哎呀，我刚刚已经立马一本《静思语》先生的哇，对，我已经跟他分享，对啊，谢，谢谢，真是不好意思，欢迎你，谢谢。只要随时来，哎呀，我回来就欢迎。真的是5年了。对啊，那这台琴要送回去整理。对，下礼拜过年的时候要整个带回去。陆师兄也很久没见了。对，陆师兄很久没见。是啊，我对呀。他也忙，但是他反而是介绍另外一个那个很陆光潮师傅，现在比较少。是，哎，对呀。罗师兄是吧？介绍那个罗师兄上来。是吧？对。哦，那个泸州那个。对，泸州的。他不本来就来了吗？对，哎，但是他是其实是陆光潮介绍。哦。陆光潮师傅。是吗？那时候对。是这样子，哎呀。